其实、欸、我们是盖粉，我好希望你变成带状节目看看你有什么创意。盖文是这个法术的一种，就是如果我施行这个，假设我对你施行这个看文，对，就看文，我如果对你这个施行法术，它可以到一个程度是我对你予取予求，我要你干嘛干嘛，我说哎小刚这个拿两千万来用用，你就立刻汇两千万来，我说哎小刚那个车子送了，就立刻送了。哎呦，盖文可以这样，可以这样，老师先叫我盖文，不用，你盖谁？可是但是谁用的？这是赌场用还是赌客用？那就像你堂哥刚开宗明义讲，其实赌场最会用那种奇奇怪怪的东西。嗯，台湾是没有正规赌场，因为台湾的赌博不合法。对，可是台湾很多赌场，我们都知道。地下赌场。对，动不动报纸就哇，今天破获什么地下赌场什么，哪来那么多地下赌场？而且被破获的通常是少数。可是有一个问题来，就是国外合法的赌场，像我们都知道，包括 Las Vegas 的赌场，都是找风水大师去看故事的。哦，像康哥这个天生就有佛性的，普京，我们去出外旅游说，普京这个地方是。你连不懂风水的人家走进普京就觉得你好想花钱，真的？那你没去过？我有去过啊，我只会去肚子好饿。大家那要不花钱？肚子饿要不花钱？那就吃宪哥。那宪哥要花钱吧？对不对？就是我觉得赌场的风水都这样，但是问题是台湾的赌场呢都是地下赌场，多半是找那种人烟罕至，那比方说开车开很久的山上一个公寮或者随便铁皮屋，大家就只能有这种，没有办法别种，对不对？你也没办法让大家有 waiter 什么服务生什么，好了，所以姓康姓康的人就很多。那通常会搞地下赌场，你要有点黑的关系，要有点白的关系，对不对？所以都是这种捞偏门的这种人。好，这有一个兄弟，因为台湾地下赌场多，就别讲哪，不要讲在哪里，大概就在台湾的中部，东部一个地下赌场。这兄弟很厉害，他有一天去泰国玩的时候，他就知道说，哎，泰国有很多奇奇怪怪的法术，然后现在资讯发达，你很容易查到泰国有什么什么，随便 Google 都有。他查到几个东西，他觉得对他的赌场经营是有帮助的，他就用了一个东西，他就用请了一个老师用了一个东西。因为其实这个兄弟虽然这个熊康学方走偏门，但是他也不是笨蛋，所以他不敢养小鬼，因为万一怎么样，大家都知道，万一养小鬼很有用。可是万一怎么样，你是倒大霉。他用了一个方法呢，他觉得对他无害，他也在做。哎，接着呢，这个赌场呢，生意非常好。兴隆。对，生意兴隆，对，兴隆还有刘真。生意兴隆。啊，生意，对，生意兴隆。而且呢，他跟一般赌场，生意兴隆，不断吸引客人的方式不一样，就是说，一般人就是我进去有多少就输到腾扣篮，然后就闪，然后觉得不甘愿再去弄那个。他的赌场很屌，就是。那他请什么东西？我们后来再讲。他这个赌场很屌，就是你比方说你今天进去呢，哎，是有去有回。你今天这边丢了一千万，对不对？哎，可能隔两天，哎，会让你赢个200万。所以每一个赌客，没有一个人说啊，你这个是作弊，是怎么的，也没有人觉得怀疑有诈。直到有一天，怎么这个事情怎么变康呢？有一个不知道哪里来的，可能是五小弟或什么之类的，反正就到地下赌场去赌的。形形色色都有。有一天来了一个很漂亮，跟萱萱一样漂亮的女生，很漂亮。然后呢，哎，来了一次、两次，她很快就被这个赌场这个老板就注意到，她觉得，哎，这个女的爱赌，然后看样子又不是什么一般的那种良家妇女，哎，觉得很贼，就想要追求她。那追求她那女的也不大理她，就除了赌钱以外，就是一副高傲，她也不理哈拉什么，就不讲，什么都不哈拉。然后那个男的就觉得。这样，你这么机车对不对？好，没关系，我就一定要弄到你。反正我是有法术。好，用这什么法术呢？泰国的法术。老实说，泰文什么名称我不知道。可是他是取一种尸油，取一种某种方式、某种形式提炼过的那种尸油。那种尸油呢，当你要做爱的时候，你只要往身上一抹，没有人可以看得到你。透明的。对，没有人可以看得到你。然后，对，类似隐身术，可是你可以接触人。你接触人的时候，人只会感觉到有油油的东西接近你，大家不知道那是什么东西。这个在东南亚大学法术里面，他们是用来做，它是属于淫邪术的一种。就比方说，我想上学，然后上不到，然后就弄这个，然后去你家，你没有办法抵抗我，因为我全身都是油的。他就是用，我跟你讲，有这个法术，就叫有什么鬼有这个法术。对，然后呢？我在古书上有看过。
反正就有这个东西，就对。他其实也是利用这个东西呢，在赌场里面让他赚钱。怎么赚钱？就是比方说康哥进来，他一看就知道，哇，康哥是大户，他就会用那个法术到旁边去塞狼里，让你一直弄，一直弄，一直弄。他不去靠风水，一直弄，一直弄。好，弄到那个女的，好，弄到那个女的，哎，有一天他也是把他弄到成功，骗他到休息室里，然后让他给他下了药，然后就骗他到休息室里面弄成功。好，弄成功以后，这女的呢跟一般女人不一样，她也没有人哭哭啼啼。没有哈拉就衣服穿上就走了，结果他惹到是当地一个宰队的一个大哥的女人，那大哥赌了，直接就叫白的抄赌场，然后叫黑的把这个弄起来，把这个人打掉，用邪门法术搞的赌场，就是后来就得到报应，就被打掉，被兄弟打掉。是这个赌博，常常这样，这个虽然是十赌九。